嗯，好久没吃肚包肉烧肠了，今天煮。嗯，肚包肉肉肠可是做法简单，味道可不简单呐、啊。嗯，肚包肉肠冷水下锅。嗯，好嘞，再放肉肠。嗯，好嘞，放葱，再放姜，再放点枸杞。 再放点大粒盐，盖上锅盖煮一个小时就行了。哥，好期待呀！爸爸、啊，听我挺好，肚包肉肉成熟了，嗯，快拿上桌。嗯、我们的肚包肉和肉肠，再撒上这个香菜，味道肯定美味了。那快开始吃吧。嗯，我们的肚包肉再蘸上这个蘸料。 嗯，这味道可真没味了！哇，我也沾点料。嗯，这味道感觉直接上来了。我吃个原汁原味的。嗯。 这味道非常适合我的胃，那我听。看我们的肚包肉，都是羔羊肚子里包的羔羊肉，而且是瘦肉多，肥肉少。我爱吃辣椒酱，就这样少蘸点草原韭菜花多蘸点嗯，这个肉肠给你们吃。嗯，来。嗯、呃，看这肉肠都是大块肉啊，嗯、吃着香喷喷。来。 来吧，小姨子。